去收一下。你看这边上面都是那个伤痕，很多伤痕，这边也有。哇，你看它这个鱼尾巴，我刚还没注意到，这应该是挂在这边，可能被石头蟹怎么给啃咬掉了，辛苦了。还是蛮有活力，我还以为它受伤了，可能会活力很少。还可以。小一点，畅快的游吧，然后。